今嘛来就是讲，啊，恁两个都较照顾一个啊，啊，较休一个啦。啊，伫个天南地北吼，天南地北，阮啊做伊个是大人嘛，无法度通甲伊照顾会着啦吼。站在父母亲的立场呢，基本上绝对会愿意去协助他们啊，在能力的范围之下，一定会很愿意的去帮助这个女婿，因为女婿如果说在经济方面能够 OK 的话呢。对女儿的照顾也就不需要去担忧太多，对。伊足够做出创新的，对啦，像讲这个生意无人做，伊会做。做了拢会成功。迄个时阵，我对伊个边啊，还未做兵以前，都有赚一寡钱。以前阿公就是去在天庙里嘛。还有就是市场嘛，也都有很多一些朋友来家里泡茶、喝茶，然后全部的那个什么，茶叶啦、水啦，或者是说一些什么那个，都是阿公自己本身自己掏腰包这样子。计程车我也开了好几年了，可以安定。按那个时候也是要贷款，买一个房子也要贷款，也要交那个计程费。所以很像他讲的，仁杰讲的，他这我是很用心、很努力，去经营。人家休息了，我就不休息了，我在那团转。早期计程车不是像现在打电话电子台出来，早期就是一直跑，就是乱都街上乱跑，有人叫才。学会幸福这首歌，它里面不管是曲。跟词，它给人的感觉很舒服，然后再搭配那个歌词进来，会让人家觉得，它其实就是教我们怎么去对于我们现在已经有的东西感到知足，然后会让我们觉得就很谦卑的感觉。